好，我们就开始了。那么当公布讲没人了，恰切了。看见了这地面真正人的那么大热社会，今年这个这些社区年纪多高来帮助，看到社会真热，么人们都爱去社会。着作关了，普及大自然了，主居养点松。主打切着牛毛年龙来给加着最在近，马里没些东爱牛个，今年就在热地呢。对呢，大局社区他原来轮作建设托一个，就差就当就你现在大陆没些将被养了对。我马上把咱那我马上把咱那我马上把咱那今天就是看了卫生去，大陆的木明白入些呢，各当电锯雄鹿多把ye，罗着宝贝南瓦在都是。这么急，让这个马吉达，让我接着那些，让日本个中的关牛喂，你笑，你嘛日本是多啊，日本个卡工的新那出这个钱不是，但那个就去个地来不是，日本个出动个搞不了，好这个差，人家就啥个卡给，可些，可大家也过去马吉不接，那么啥不是什么就搞盘的背景，甚至港股了也连家个钱不是，俺这里甚至什么了用着，到对个呢，去那也人家钱不少通多啊，港给可里啊，根本少不是。제자 걔랑 레본 젤로나 심하지다. 가서다 완전 알아보고 있음데도 쓰고 나는 좀만 시시 다 가대다. 맞.哎，对，我这个字有后加字有删掉了啊。你们这个应该有后加字。你们哎，对，有出没有杀，杀要删掉。或者有些地方有改，你们就在哪里不一样的，你们就修改一下。有出，有出，t t，延长，延长，出通，出通。那有出是河流。肉多年的肉就是有流的意思嘛，肉啊，就水，对不对？啊，有出，对，流动的有出。人也可以啊，对啊，人也可以啊，肉吧，对，肉轻吧，就是肉吧是有点是比较快的流动，交通也可以。扬着往着肉吧，对，摸着牙嘛肉吧，对，都可以用，摸着牙嘛肉吧，摸着。T 我们刚刚提到了，那个 T 就是旁边，你 T 了，你空个 T 了，T 就是旁边的意思。T 哦，有区 T 没错啊，河流的旁边有区 T，有区 T 了，河流的旁边有区 T，那有区 T，哎，
你有句气了，后面你要加一个拉的话，那后面还有个要讲什么啊？你要说直接讲这个和旁边的话，有句气，有句气也可以，有句气了，加拉也可以，有句气啊，河流旁边嘛，有句气。年长，哎，这附近你也可以说有句年长，有句年长。有区，这边有个属歌，有区年长，有区年长，就是河流的附近嘛，有区年长。康贝年长，什么意思？康贝年长，房子的附近，康贝年长，啊，康贝年长，康贝地，康贝年长，这两个都可以用。萨冈基，萨冈基也有 t， 有一个的，一定要叫的。萨冈，有意思，萨冈 t， 萨冈 t 讲话的过程当中，你就那个属格不加也可以，萨冈 t， 萨冈年长，萨冈 t， 萨冈 t， 萨冈给 t 了，萨冈给 t， 讲话的过程当中，你不加属格也可以，都有萨冈年长就有意思。萨冈给年长，如果是要写字的话，一定要加那个给属格萨冈给气，萨冈给年长。年气了，对，年气了，我的旁边年气了，没错，年气了，我旁边年气了。他旁边的话，空给气了，空给年长，年气了，那你们刚好，你们是这样排队坐着，你旁边年气的，对，年气了冰箱鱼，年气了冰箱鱼，年气的，我旁边是冰箱，年气的冰箱谁啊？冰箱谁？有可以啊，年气了冰箱鱼，年气了冰箱鱼，对啊，我旁边有冰箱，我旁边的是冰箱，对，年气的冰箱谁？问句你的那个是谁的？是藏文是用树，对不对？所以树嘞。kirangi 气有两种嘛？你说有水是水，对不对？首先你要说，你旁边是水，那 kirangi 气体素嘞 ，kirangi 气体素嘞，气体素嘞，对不对 ？kirangi 气体素嘞，如果是你旁边有水。kirangi 气了素有嘞，对 kirangi 气的素嘞 kirangi 气了素有嘞，对，这个你们就你讲电话的时候，你旁边有人吗？ kirangi 气了没有呗？对，你们现在要写什么？kirangi 气的素嘞 kirangi 气的素嘞，水，对不对？kirangi 气了有水。kirangi气了素有。kirangi气了素有，好素有的 kirangi 气了素有的 kirangi 气了到这里都一样嘛？kirangi 气了都。
给人给气了，给人给气了，这都多少？给人气了是谁？疑问句的，这是我们口语的时候不会，因为你就如果是按照书面，因为是谁他们嘛，对不对？给人气了是谁他们？疑问句啊，那口语的时候不会讲他们，给人气是谁就已经就知道了。给人给气的是谁？气的是谁？对不对？你旁边是谁？那如果你回复的话，把那个人的把那个谁改成是谁，你这个可能你就会对变成我嘛啊，你气体冰箱的对啊，这个时候是对方嘛问的，那你要回复的时候自己对不对？你气体冰箱里。对，你的旁边有谁？啊。嗯。既然给去了属于他们，那你就属于他们。属于他们。既然去了属于他们，这是问句嘛？啊，那你说不讲既然去了属于就可以啊，因为问句是这边就知道嘛。既然去了属于。既然给去了。对，既然给去了，没有人呗。既然给去了，没有人呗。既然给去了。有嘛的？既然给去了，没有人呗。没有人呗，是吧？既然给去了，到这里是一样嘛？既然给去了，这个是改成没有人呗。真正的藏文句子，就是说，我们去咖啡馆，然后看到有个空位，那可是你不确定说是不是有人坐，那也可以这样子。对，既然没有，对啊，既然给去了，没有了呗。到这里是这样嘛？既然给去了，没有了呗。对，既然去了没有了呗。对啊，对，看这没有人。这两个句子是差不多吧？年长本身是是近的意思，年不是近嘛，所以年长咱们也是有时候会说，看不咱们了，咱们光单一用咱们也可以。年咱们了，年气了，有时候用这个咱们，年咱们了，年本身也是很近的意思，年不很近，对。喝水嘛，对，出痛，对不对？出痛，茶痛，茶痛，哪个？这个吗？不是形容词，就是这两个，咱们也是近，年也是近，就是年咱两个一起用了。那如果我要说，我家离河流很近，是可以用这个近吗？可以啊。我家南达九处，
你看你家在河旁边吗？河旁边，岩南岩南玉区岩南，岩南我自己家对，岩南玉区岩南河流的附近，对，岩南了有嘞，要加一个有嘞，因为句子没有完整嘛。不是附近有河流啊，我家在河流的附近。哎，你说我家附近有河流有人吗？我们就翻成有河流。两个都是年南的年dam了就有的，年南的我家的年南的年dam我家附近对，年南的年dam了就河流。那藏文还没有完成句子，你要说有的就完整了。年南的年dam了就有的。那如果说我家附近是河流呢？我家附近是河流。我家旁边是，因为我刚刚问的是附近是什么样的词，要怎么用嘛？年南的年dam年南的年dam就的。我家附近是河流。年南的年dam我家附近年南的年dam就的。如果加一个拉的话，年南的年dam拉就的。我家附近就是河流，年南的年dam拉就的。就是有的不要说有，因为你说我家附近是河流嘛，我家附近是河流，你没有说我家附近有河流，我家附近是河流，年dam拉就的。年南的年dam拉就的。年南的我家的年南的年dam拉就的，就是肯定句。所以这样子附近是一个名词咯。对，名词啊，年dam是名词啊，没错啊。那很近呢？捏波有的，对。捏波里是形容词吗？很近，捏波是形容词，捏波有对，捏波。Optical也看那个是我们有换嘛，也看是数字，也看这个要改。萨罗急Optical就是突然的意思。Optical Optical less 突然来了。Optical less Optical差不当时，对，突然下 Optical差不当时，是吧？突然下雨了。Optical差不当时。恰巴是鱼嘛Optical恰巴的。Optical撒罗也可以喊，突然掉下来 Optical撒罗Optical也个撒罗，是吧？Optical也个撒罗，撒罗就是掉落嘛，密集Optical 密集撒送，撒送就是已经掉了。Optical 密集撒送，
正在掉。hop 的了啥行不？这个是有点突然在掉下啊。因为 hop 的了是通常是有一个很突然，有个惊吓的，可以啊。啥时候已经过去式了，已经在讲过去式了。啥我就是正在是在掉了。hop 等了也个啥啊？正在讲进行式，就是正在发生的事情啊。hop 等了也个啥？你说 hop 等了也个啥松，就是已经啊，在讲过去式啊，啥我就是掉落嘛啊。但啥我你如果啥啊，是吧？这什么样的东西你掉落都是用啥嘛啊？不行，sim 啥？sim 啥？没人这么说了。sim 啥？心掉了。中文是这样说吗？心掉了。那个是 lost my heart， 那 sim 辣吧 ？sim 辣吧？不会说 sim 啥。哎，先我们把这个 gapki 就是巧合，碰巧。gapki 不是刻意做成，叫 gapki 就是巧合的意思也可稍微 gapki。不，也可稍微 gapki， 稍微就是刚好掉那个树枝的，就碰巧 gapki， 不是在前面，也个稍微 gapki， 对吧？所以啊。hop 这个了，也个稍微 gapki， 对啊，对。hop 这个了大 ，hop 这个了 sig 就是 hop 这个了 sig 就有时候是你的动作是比方说你这样是突然间是这样去转弯去看 hop 这个了 sig， 你们会怎么说？不是说你突然转弯看，这个动作就是 hop 的到这个动作就是 hop 的到突然一看，是不是还是你们中文会怎么说？你就没有说 hop 的通嘛，就是突然看到了一个什么什么 hop 的通，这个口语上比较会用到 hop 的你的 hop 的我多久？你突然了，我就惊吓了。hop 的呢，你都没有敲门，就进了 hop 的呢，你就可以用这个 hop 的了。不是 hop 的突然来，hop 的时候，或者说我们就是我们在谈话里面都会说什么时候会定时间嘛，就是约时间，对不对？你都没有约时间，突然跑来 hop 的呢，
就是为什么要突然来？好不得用解，好不得用呢？拿上呢？好不得用呢？看这个为什么要突然来？是吧？好不得用呢？啊？这个就如果是很熟的话，哎，你为什么突然来？应该先打个招呼，不是打个电话。歇吧，歇吧，啊，害怕的意思啊，歇吧，好不得歇吧，啊，搭界，搭界，搭界是观察嘛，啊，界就是本身是有察的意思，观的意思。上吧，上吧，上吧就是想到了，上穷，垂青，垂青，垂就是逃的意思，啊，逃跑，垂青。哦，好不得了，垂青，对，这个句子很不错。突然跑去，好不得了，垂青，好不得了，垂青，突然跑去。啊，突然逃跑，突然逃跑，逃走跟逃跑有差别的，有差别吗？逃跑跟逃走，是吗？啊，逃走是光明正大。哦，那这个垂青就是逃走吧，逃走。你们是光明正大是逃走。哦，那很淡淡的跑。他害怕嘛，他就害怕那个声音，他就突然就吓跑了。这里没有吓，只是个垂就是跑，那跑去，跑走，对，垂不也有逃的意思啊，不，估摸垂青，啊，就是小偷逃跑的时候用这个词啊，估摸垂青，估摸垂青，那垂青，垂青，上吧，上吧，搭界，搭界，歇吧，歇吧，你们也学个钱吧，是不是？钱吧，想，好不得了钱吧，突然想到，好不得了钱吧，好不得了钱吧。你们有刹那他的刹那钱这个学过，好不得突然想到他的刹那钱，好不得了钱吧，突然想到嘛，好不得了钱吧。哎，是到这哦，对，我们刚刚有那个提到那个捏，是不是？捏是近的意思嘛，一般是近，所以这边有年长，年长，年长，附近，对吧？年长，捏壳，捏壳，捏壳，就是周围捏壳，壳一般是有，有，对。对，壳是那个壳，所以捏壳就是周围捏壳，捏壳，捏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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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最近，啊，捏掐就是时间，讲时间是就是距离很近的意思，捏掐，不是地点，再讲。
捏壳就是地点，周围嘛，捏壳。你退，你退，这个有点相似。你退是进来嘛，进，退嘛，退时间，对时间。差不多。你前你退，啊你最近好吧？你前得不应背？对对对，最近好吗？你要用你前得不应背？得不应背？得不好，对不对？得不，你前得不应背？你最近好吗？对，你前得不应背？口语上大部分会用得到你前，你前得不应背？嗯嗯。最近去哪里了？怎么说？你前就直接问的时候，你直接去哪里了？你最近去哪里了？k i 你前卡巴亲吧？k i 你前卡巴亲吧？是吧？你前k i 你前卡巴亲吧？等一下，英文，英文，英文就是之前英文，英文，英文是之前，英文，年纪，年纪，年纪就是跟你一个有关系的人，亲有关系的都是年纪，年纪，这就是有关系嘛。这娃是不是我们这娃同体关系跟什么关系？那个这娃嘛，有那个值那个因果关系跟同体关系的那个这娃，用这个这娃搭进这个这娃，那个这娃是值这个词是吧？都有年纪，都你有朋友也是在年纪里面，亲戚朋友都是在年纪里面，跟你相近的有关联，可以年纪，可以年纪，就是跟你比较关系比较近的年纪，年纪，年纪，年长，年长，年壳，年壳，年前，年前，你退，你退，年文，年文，年纪，年纪，在这个句子里面，他们对话里面他在讲故事嘛，对不对？他那个故事还没结束，所以他继续要讲故事啊。他说：“天天커，天天커，육주찌개， 칠러， 레바레， 天天커， 육주찌개， 칠러， 레바레。” lab 就是已经来到了天天过，然后他嘛，我想那个，因为这个他可以吗？写这个他是对兔子，动物的他可以吗？就是因为因为是不能写这个他吗？这个
这个这就很清楚啊，所以这个主处也要这个萨要去掉，这里萨没有这个萨。有出几个去了，你看就是河流旁边嘛，有出几一个河流旁边啊，有出几是有出几，这个是是有出这个有出几，我们一般是这个几不是一个的几啊有出几个单了，有出几个单。你们讲河流的时候，一般用什么？一条河，这个所以要用一条河流旁边。来到了一条河，可以这样用吗？来到了一条河流的旁边，所以这个用是用的条，不是一个的那个。但我这个你们改成条，因为我这里没有用不是说1、2、3、4的记的话，前面有前加字嘛，对不对？lab 就是到的意思，对。我们1个2、3、4的那个有前加。日本课出통에急了。日本课出통에急了。日本课出통에急了。急了，就是兔子正在喝水的时候，对。日本它这个出통就是喝水嘛，통에急了就是那个时候，喝水的时候。我出통에急了，你自己形容的话，我卡拉稍微急了。我吃饭的时候，我贴到也急了。对，我读书的时候嘛，hop的了，就是刚刚讲的 hop 的突然hop的了。无意中可以吗？恰好，我就这里用了这个 gap k 就用了恰好。无意中恰好听到了什么呢？枝条也个hop 的了，结实也个是稍微 gap k 这个接指的是那个掉落那个水里面的时候都有个声音嘛。那个声音是接，就是掐，应该是也是掐。那个那个枝条掉落水里面的时候就有个声音，他听到了那个声音嘛，那个声音，那个接是那个声音的名称。我把这样无意中恰好听到枝条掉落的声音，声音是什么？这个接这个声音，他不知道是树叶掉落到水里面，他树枝掉落到河里面的时候呢，就有个声音，那个接，他听到了这个，稍就是掉落嘛，对不对？稍微急了，急起，这边用的是碰巧，这个恰好，可惜，他就害怕了。可惜，可的他们喜就是害怕的喜呢。可惜他因恐惧，可惜。快大姐，약보，快大姐，약不직，马切不切，快大姐，약不직，马切不切。你要停顿，快大姐，약不직，马切不切。大姐是观察嘛，我们刚刚那个生词里面，那약不就好，
好，他没有好好搞，马切吧就是切就是做的，那没有做好，就是没有好好观察。这是语句，在讲话的过程，雅不记他没有做好啊。没有记也可以，可以大家雅不马切不切，可以啊。对，啊，这个没有记是可以啊。nam sawa的上切，nam sawa的上切，上不是他以为嘛？他以为是 nam 就是天嘛，天，sawa 就是掉，就是他以为天塌下来了，啊，上切，扩垂青，就逃走了。嗯，对，以为，nam sawa的sawa的上切，nam sawa的上切，他以为天掉下来了啊。哎，那今天我是国内记的呢，今天考就记的，去了，来吧的，日本考，出通为急了，好的干了，这是一个是稍微急，可惜，可大姐。雅不记啊，刚刚抱歉，我急开那个我没有啊，一个是稍微急开，把那个漏掉了，可惜，可大姐，雅不记，马切不切，nam稍微三切，可垂青，可垂青。不要跑，怎么说？不要跑，不要跑。对啊，对啊，对，你们否定前面这样，马雀就不要跑啊，对吧？马雀啊，其他马雀，对对，其他马雀，那如果是否定加在后面的话，我们刚刚否定加在前面嘛，我其他吹满住，其他吹满住，对，着就是什么？其他吹满住，不要跑，吹着就是跑，也是就逃跑，吹着吹满住，其他吹满住，什么？其他没痛。其他没动，这是其他没动，没动，就是不要喝通就摇马的，不能喝通就摇马的。我们休息啊，这时间是不是休息时间？啊。
계란티的소리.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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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方面是哪？啊。 예티디 티티 초기리 예티디 초기 라제加一个拉吧敬语因为好像日本都要加一个上吗说起上什么什么上后面都会加藏文很像藏文都会加拉嘛拉就人比较礼貌的都会加一拉嘛全部都会加拉你不认识的时候都会加拉日语都会叫上什么的这个跟藏文很像说起了说起了提的苏嘞你提的安拉嘞你提的安拉嘞安拉给去了没有了呗？你去了没有嘛？你去了没有嘛？我旁边没人呢。你去了没有嘛？你去了没有嘛？你去了没有嘛？是吧？你去了明明度，对，你去了明明度，你去了没有人呐，我旁边没人呐，密码嘞，冰箱那个去了所有的，你去了纯怡人，你去了纯怡人，纯怡啦人。你去了纯一了有的，是有的，我们刚刚问有的呗你去了纯一了有的，纯一了给去了是有的。你去了，住的冰箱，京东，秋给有人。很好。就的啦，就的啦，去了是有的。是了，年去了，绣花了，年去的绣花了，年去了绣花了有的。我刚刚如果是你经常去的素嘞，那也是年去的绣花了的。可以。年去的绣花的，绣花了的。绣花了去的是嘞。去的是嘞，年去了，就的啦人。年去了就的啦人，对，年去了阿古拉人。那那个艾维拉去的是嘞。年去了，平宜有蕊。平宜啦有蕊。年去的平宜啦人。我刚你们我问的时候艾维拉去了所有人，对，艾维拉去了所有人，你旁边有谁？你旁边有谁？
阿维拉给去了苏有瑞，年去了阿维拉有瑞，对不对？年去了阿维拉平音啦有瑞。那如果问叫阿维拉去的苏瑞，旁边那个是谁？对平一啦，瑞。对，对，年纪的平音啦人，平音啦人，这两个区分可以区分得出吗？你们啊，平音啦个气的数嘞，年气的 Ivy， 对，啊，年纪的二位人，年纪的二位啦人哟，可以，对。啊，哦，啊，气的数嘞，气了数有嘞，气的数嘞，气到这里一样嘛？我们刚刚那个区分是到这里是一样吗？气，그런 게气，哎。그런 게气的数嘞是吧？그런气的数嘞，就是你那个旁边是水。그런 게气了数有嘞，数有嘞。그런气了数有嘞，你旁边有水。그런气了数有嘞，你旁边有水。这里就一个拿那个去了数有嘛，对，那就是一个加有，哎，这是铁。哎，图要好，这个里面的句子，这个搭界我们平常也会面不搭界瞧去，面不搭界。看医生的意思对，面不搭界，搭界，手部搭界，检查身体，手部搭界，密搭界，检查眼睛，喇叭搭界，肾搭界，对，检查心的，肾搭界，国搭界，坎坷，这个口语，其他人坎坷是全部的意思，坎坷 kiss， 全部拿来，对对，这后面有个仓妈嘛，仓妈跟坎坷是一样的，那坎坷是口语，应该是拉萨人讲坎坷吧，大家统一知道的就是仓妈。仓妈是整个全区的西藏的人都会知道，仓妈是全部。坎坷，仓妈，秀，对，全部都来，仓妈秀，是吧？连接就是传话嘛。去传个话，通知也可以通知，
连勇往是来到嘛啊，出入勇往啊，牙的勇往牙就是来，牙的勇往就是囊了牙的勇往，来到家里囊了牙的勇往，马的亲吧就坎坷苍茫连接勇往得退那就是看嘛，那有个加个退的话就是看的时候嘛，得退通退先有看再会能见到，是顺序的话，通就是你去看才见到，我把它翻成见的时候，通退就把这个，反正你一个动词后面加一个退的话，那个时候嘛，舍退主退，这个时间啊，开幕秀笑出来了啊，开幕秀就是就是很自然的笑的，开幕秀啊，不自由的，开幕秀就笑，开幕秀羊也是意思，羊，再多一个羊的话，这不就是养，那是什么意思？养啊，养开幕秀，养开幕秀，对，一而再三在笑，养开幕秀，三不五时在笑，养开幕秀，或者仰视开幕秀，仰视跟养是一样，养用过的，他三不五时会来，养用过的，或者仰视用过的。我养主语，养我养就是常去的意思，养我常常去看妈妈，我养阿玛拉了，道尔主语，这个大是看嘛，道尔主语，我养阿玛拉了，道尔主语，道尔主语，开幕秀，空气通退，他见到的时候，空气通退，这里没有主词嘛，没有主词，只是一个见。好，这个退就是时间嘛，时间。这我们刚刚讲得退，撵退，撵就是听嘛，听的时候啊。那我这是只写了几个研究，反正动词后面加一个退的话，就是那个时刻。nam tu，那是闻的时候啊，闻，这个中文闻对吗？闻起来的闻也是这个吗？拧退，就是感受的时候，拧退，搓退搓就搓着手嘛，这个那么有改啊，
我这是口语的会讲 num tu num， 这个口语里面我不是有这边写吗？萨那达那是 num 啊 num， 那个口语对 num tu 就是什么 num 什么 num 闻味道。你安娜刚刚有有句跟错句它差别在哪？都是感受的时候。错娘那个按照我们主要说냠용冲突嘛，냠용就是体验，体验的话这个냥那个错就是受，这个냥有那个体验的。哦，虽然是都有这个新的功能，但是这个냥对是它是有体验过的，这个过程当中会讲到냥对。냠용的용是也会这个写嘛，냥买的냥的용 냠용这个냥是용的未来式냠용嘛，平常是买的냥的용对不对？其实我们这个学过这个字学过吗？용买的냥的용领纳나로 냠용的용嘛용。那我刚刚那个没有写나로，就是它是没有写나로的时候，它是未来式啊，因为动词嘛啊，这只是多了一个나로而已。歇退，在说的时候嘛，歇退。米康个罗了，连接我了，亲不的，米康个罗了，连接我，亲不的。那这个刚个罗了，这个是口语全部嘛？那你把这个刚个罗米仓嘛啦就可以啊，米仓嘛啦连接我，亲不的。刚刚我们学过仓嘛，对不对？啊，米仓嘛了，连接我，亲不的。那那个影片里面的用口语嘛，说米刚个罗了就是全部的意思，米刚个罗了。连接就是通知嘛，啊，连接，去通知一下，联系给我呢，联系给我呢。人，全部它是动物啊。它就讲的时候才用这种叙述啊，你讲过了。아니 제라 심재창마 용제 떠두 제라 심재창마 용제 떠두哦아니那后是那么，然后接了就是后来嘛，后是然后，后来심재창마全部的动物，심재就是友情的，其实我们也是都是。那藏人的一般的在民间里面讲心间是说就是动物，其实心间也是一切友情啊。但是在平常我们在人与人之间讲话，心间就是
以为圣经讲的是这些，就是畜生才会讲圣经的，好像以为自己不是有情的样子。就是没有学过的人，他们就会大部分都会就会，圣经指的意思是这些畜生才会这样子。就骂人的时候就会是米切为圣经是这个人有像意思是畜生嘛，但是懂得的米切我本人就是圣经呐，还有什么好骂的？我就是圣经的，但是不懂。像没有学过的人不懂啊，就是一般很多西藏人本身也有很多没有学过的人，他身边一直认为是畜生啊，不认为是一切有情。心间是吧？心间苍茫，永劫得度。就是永就是过来嘛，得度是看，所以全部动物过来看，过来查的时候，心间苍茫，永劫得度，心间苍茫，永劫得度。아니 취낭라 얘가 첨부식 싸워 통도가 취낭라 얘가 첨부식 싸워 통도가 취낭라 是在水里面，是不是？驱囊了是在水里面，这个囊是不是家？这是里面的。一般我们是囊是也是家嘛，这个囊是里面的。驱囊了，康边囊了，缺缸囊了，佛堂里面是囊了。这水里面呢，也个千部行，就是也个千部是一根粗大的那个树枝啊，千部是大的嘛啊。扫就是落掉落嘛，对不对？通读啊，这就看到了嘛，看到了，他看到了，看到水中掉落一只，坎坷，我们是前面是坎坷是全部，对不对？是不是？所以这里加个奏格，坎坷，这因为什么做过？这是大家做了什么事呢？开幕秀嘛，开幕秀是笑嘛，谁笑了？这些全部的人，所以这做个要写个做嘛，坎坷哭了样，开幕秀的，坎坷哭了样，开幕秀的，所以大家也对着他嘲笑，开幕秀是一般是笑着，这个时候是嘲笑，取笑。不要笑，怎么说？啊？这个否定要加在哪里？否定要里面这个开幕笑是一个笑起来，对不对？所以开幕笑是这里面的动词是哪一个？笑嘛？那笑这个动词后面前面要加否定啊。对，开幕马秀，对，开幕马秀，对，那动词要抓动词，抓住动词，动词前面加那否定啊，开幕马秀，对，
有什么好笑的？藏文怎么说？有什么好笑的？什么？中文是？对啊，但是你看，你们这个句子你们都知道，这你们凑起来是凑不出。哎，有什么好笑的？对对，节目卡的小呀多，节目卡的小呀多。对，有什么好笑的？节目卡的小呀多，小呀多。口语呀嘛，对不对？如果不是口语的话，节目卡的小就多，小就，节目卡的小就多，节目卡的小就多。节目卡的口语的话，小呀多是吧？节目卡的小呀多，节目卡的小呀多，节目卡的小呀多。节目卡的小呀多，有什么好笑的？有什么好看的？啊？不是小就，节目卡的小就多，节目卡的小就多。有什么好看的？对对对对，卡的得就多，卡的得就多，卡的得就多。一个大是看嘛，对不对？卡的得就多，这边大，卡的得就多，卡的得就多。看什么看？对，卡的得就多，卡的得就多。楷模是名词嘛？楷模是名词，对不对？笑是动词嘛？啊，楷模是名词嘛？啊？中文里面的笑是动词嘛？也有个名，这边的楷模是一个它那个形容做，那个笑才是动词。没有，楷模的话是一个形容，不是楷模是你楷模笑才是说有做这个动作。啊，楷模是你的笑，你的脸有这样的一个形容，楷模是一个小形容，东波查过就是一个很严肃的，有对啊，对啊，这个表情嘛，楷模是一个表情啊，它不是动作，它是名词嘛。楷模修有这个修才会有这个动词动。所以这个大是动词，卡里德就多，有什么好看的？有什么好吃的？卡里色就多，卡里色就多，卡里色就多。啊，卡里啥也多，可以啊，卡里啥也多，可以啊，卡里啥也多。
这个 shore 是不是mixture shore 就是掉眼泪嘛 mixture shore 对 mixture 就是眼泪嘛 mixture shore 就是一个不自主的，就是你没有怎么说，就是不是刻意的啊。mixture shore 就是就掉 mixture shore 什么 shore 拉不 shore 松手了，就是不是刻意突然就是这个掉下来的话就拉不 shore 我不是刻意掉的，我不是刻意掉，就是突然之间这个掉下来拉不 shore。因为它这个对对对不自主的一个动作出血嘛，出血不就是水突然流出来了，这出血。mixture shore 你 mixture 这个是讲 mixture 不 mixture 直接的 mixture shore 对 mixture shore 就是我眼泪不停的掉下来了 mixture shore。对 tap 的mixture shore 看这个书的时候就电影对的 tap 的mixture shore 对 tap 的mixture shore 帕语通的mixture shore 帕语通的mixture shore 对看到故乡的时候叫帕语通的mixture shore。什么？那我们是把那个你们有问题吗？前面的有问题吗？没有问题的话，你们前面的这个刚刚讲到那个气了，这个要学，这个一定要记下来。年气了，年长了，这几个是，这个气，年长，下礼拜我要问你们旁边是谁啊？看起了是，还有捏锅，捏锅就是周围。这些都是很比较，对，捏锅周围，看捏锅了是是吧？你家的旁边周围是什么？看给哪给捏锅了？哪是家嘛？捏锅就周围。基金会的周围。有什么？卡里有的，对，卡里有的。基金会给捏过了，卡里有的萨康有的吧？萨康有的，冲康有的，冲康有的冲康但是饮料的不是，通就冲高吧，通就，没有特别叫通就就是喝的是吧？那饮料中文直接翻了，你们查一下啊，因为饮料
就是卖那个奶茶的那个店啊，对啊，你们都要西藏卖专门卖奶茶的店，那是茶缸啊，那是茶缸啊。只卖奶茶不卖吃的。有啊，他有卖吃的，但是他会讲茶缸，他主要是卖茶缸啊啊。所以我们那个也是可以讲茶康，我们就说附近很多茶康。这个人家会误解啊。附近有很多茶缸的话，我们藏人的茶缸就是那个甜茶，卖甜茶的那个才会叫茶缸。通州总是啊。一般的通州是多喝的都是讲通州嘛，喝的水都是通州。那饮料应该藏语里面也有翻通州那个饮料啊，什么？他翻的什么？饮料？通州啊，金池通州，饮料吗？啊，饮料通州啊，通州是喝嘛，通州从个，就是他也是讲通州，还有通州，通啊。这个通我们刚刚通，然后就通州，州本身是音嘛，音，通州从个，哦。哎，通州，音，通州，就是有很多，这个 U 就是本身的音，元音的音，后是英国的音，后者是那个财务的也是 U 啊，物啊。U 也是物啊，物质的物也是 U。色法是也是 U 啊，U 我不啊，如果是如也是 U 我不就这部我不什么？如果是社理学，依照社理学的话，就我不这部因果物都是同一个字啊，统计，对，那同义词。好，我把那个前面就念一下。육추 티 년담 추통 홉디칼라 예카 사로아 급케 쉐바 딱지 삼바 죄칭 년담 니콜 니찰 니투 년외 년제 테네 코 육주지기 틀어 레바리 레본코 추통에 겁라 홉디갈라 제세 예가식 사회 급키 사회 급키 코시 그 딱지 약부지 마체바체 남 사월이 삼체 코 죄칭 강왕对不起강가 창마连接
连接有往得退通退开幕修扬得退延退นับ退能退让退错退歇退没看个老了连接我亲不的아니 제라 심제 창마 용제得退아니 취난了얘가 침부시 싸워 통도가 관계 콜라양 개무쇼리 제장 능신 추구 뉴구 카좀 믹좀 딜 텔 제장 계랑 저분 제조 능시 마체다 가르치기 요래 나딜 나랑 보고 심제도 쓰기 요래 디니 종리지 시제 다 가가 되다 가츠 거두 가바라 거기 가래 영이 가르쓰기 거기 쓰기 덤촌중 가봐도 칼라거두 쓰기 칼라를人不가져래 OK那今天念了那没有时间就后面那个复习嘛当年时间他们接了一些农务来那边团州这边300亿大都接把真保修看到苏丹周围在但一个人面大些想了300亿超都接把真保修这把官的人就了啊到去牛木接嘛他大些没入这边呢真的多年多保修人心也别心间你地动差不暖通车人情跌宕切把些也把高于仅仅修打了先给差多给西国拉索米里边全国人给200档也个想了不好修看了大给偏大呗热话切话看起给新都米里女前呐新年堂把到修多难外的预备偏的马上滚了呗马一女的东年滚3月打了200修这大过年出去给多别体面马把心去跟就马西北了前面千万来着修谢谢下周见那时候能不做工作的嘞